修行绕境的神教哦，在夜晚有这个霓虹灯啊，装饰的闪闪亮亮，非常的漂亮。要大概50点就36个钟。绕境从早上6点半集合，到现在已经晚上8点多了。蜈蚣镇啊，大概在40-50分钟前就会回到蓝天宫了。大概7点多的时候，蜈蚣镇就回到大荒蓝天宫。36位总统唐朝的皇帝度过最后一个，62个是本县卫队，在前方也有门神亲书保佑蜈蚣，那里有灵剑，前方也有和平剑，还有点点礼，在强风寒风中啊，忍受寒冷，精神挺坚。这里是新年蛙仔朝龙宫，神教在夜晚。